“eng” 的发音方法是韵后面呢要附一个鼻声“eng” 而形成的。它的相关例子我们看一看，有电影的影字、跳绳的绳、星星的星、花瓶的瓶、公主的公、孔雀的孔字等等。小朋友，我们现在把它们的拼音一起来练习一次。影，i ang 影，影，i ang 影，绳，sh ang 绳，绳，sh ang 绳，星，xi ing 星，星，xi ing 星，瓶，p ing 瓶，瓶，p ing 瓶，公，g wong 公，公，g wong 公，孔，k wong 孔，孔，k wong 孔。